前天呢，我把这个 Osmo Pocket 的这个小视频放上了 YouTube 以后呢，就有一个朋友在 Facebook 上问我这个机器的收音的效果如何。那今天外面超冷，风超大，为了不要饿死，我就约了 Sam 和这个关老师在外面吃了顿饭，在回来的路上呢，我就拍了一个小视频，顺便也拍了在空旷的这个楼梯口里面收音的这个情况。我们看看片子。OK， 这个 DJI 呢，刚刚出第一个版本的时候呢，的确在网上是有很多人 complain 说声音不好，但是呢，一直到前天为止，网上 complain 的都不是量产版的，他们都是厂方先发给不同的 YouTuber 和这个网络媒体的人去做测试的，所以它的那个固件版本并不是这个量产的版本。那我现在手里拿的这个是批量量产的版本，买了机以后，它第一件事情就是给它的固件做了升级，现在是 1.20 版、1.02 版，它的那个固件的那个改善了两个主要的功能，一个是对焦。另外一个是这个声音，这个机器的这个后面的这个荧光屏的后面呢，下面呢的位置就有一个麦克风，所以它是面对着讲话的人的，所以它的效果还蛮不错。我的脸呢，在这个你看到这个地方，我的脸是差不多看不到了吧？这个机子呢就显示找不到脸了。那我随着我在走向这个比较光的地方，那这个脸就清晰，马上就能对焦了。我转个弯，再回来，要回去了。那还是有问我，叫我做个这个户外的收音的这个测试，这个就是户外做收音测试，还蛮不错。我顺便再做个低光测试吧。你在这里看，这里是晚上，里面有一盏灯，看到吧？那个灯的细节还是能看到的，从很亮到暗，还是 OK 的。然后再回到车前面，再上来，所以总的来说，这个机子其实还蛮不错。那我也在 YouTube 上看到有一些人说5个在买这个机子前的5个理由。有人说这个价格太贵了，实际上它价格并不贵，跟这个Insta 360X 比起来的话，那个它比它还贵，大概马币100块、100块吧。那以一个有3轴防抖拍 4K 可以拍超慢速120 FPS 的相机来说，它的那个相机还是相对还是值得的。那我现在用来拍视频，我还有用了这个还有其他的机子我可以过2天我们再做这个比较，就是让它和这个索尼的什么鬼？索尼的那台RX100 M6 比一比 ，OK， 空旷的地方，我在楼梯的这个里面，你看到那个光不暗不亮的，它抓到那个脸的速度也很快，声音还可以吧？声音就这里因为是楼梯间，所以它回音比较大，所以希望收音也是 OK 的。今天超级冷。Anyway， 我回去先剪这个上。如果你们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的话，请留言问。然后记得订阅咯，然后点那个小铃铛，叮叮它一下，然后爬楼梯
辛苦了。